今仔日透早7点左右，伫台东治本有一台载学生的箱仔车，伫经过外宽道路的时，甲一台铺设的轿车相撞。这箱仔车的驾驶是当场无心跳，送病院，结果最后是救无回来。也那车顶7个学生，大多数拢是轻伤，无性命的危险。即马事故的原因当咧调查。 黑色箱仔车一直冲过路口，弄到对向转弯车失去控制，佮弄到壁，规台车才停落来。车顶7个学生囡仔面骹拢有伤，坐伫路边等待治疗。有人表情真艰苦，互人扛起咧软桥送医，拢无性命危险。学生这样讲，他说他们从那边开车过来，对，对面那部车从这一个小路出来，就这样撞上去了。 箱仔车车损严重，车身阁有血迹。代志是发生伫台东市26早起7点，驾驶载学生囡仔上课途中出车祸，伫临海路甲轿车相撞，驾驶的头受重伤，当场无喘气心跳，经过抢救也是抢无转来。 从那个资本，他可能直接有台车是应该要出来，然后回转，然后我们就直接撞过去。司机是那个他的爸爸。这学生囡仔拢住伫治本地区，6个人读国中，一个读高中。家长是考虑去市区上课，路程有20公里。为着囡仔安全加省钱省时间，就协调有姓地的家长用箱仔车来接送。即届做伙坐车上课，拄到这个事故，驾驶的后生嘛伫车顶。这个都是家长的自主行为，他们也不会跟事先跟我们学校通报。所以我们就是一个家长，集合了像旁边的同学、邻居的一起过来。该事故路口为闪光号志路口，详细肇事原因调查厘清中。对向的轿车严禁规个翘起来，零件拢现出来，车壳嘛散规涂骹。轿车的女驾驶无明显的外伤，经过酒精测量无酒精反应。车祸原因，警方也需要进一步调查。记者综合报道。